各位朋友，大家好。今天呢，我们讲修行的方法。那么，在佛教修行的方法里面呢，最主要的就是我们所谓的修禅。那么，传统的说法呢，就是止和观，或者是我们说修定修慧。那么，这个是佛教修行里面呢最主要、最深的这个部分。那么，也只有通过修定修慧、修禅呢，我们才能够真正的达到转迷为悟，也就是能够达到开悟的体验，或者是解脱生死、解脱烦恼。那么在平常呢，我们一讲到修禅的时候呢，可能会有一些人认为说，必须要有这个因缘去禅修，或者是去参加那些修禅的这个课程。那实际上呢，我们在平常生活，虽然我们没有办法说很深层的去用功修行，但是我们可以用大乘佛法里面所讲的这个禅修，或者是中国佛教禅宗里面所讲的这个禅修的法门，来让我们在日常生活中也可以做某一种程度的内修，或者是安定的一种作用。那么在中国禅宗里面呢，提到这个禅的时候呢，它的意思就是定和慧能够一体的运作。那么传统的说法就是默照同时。那么默照同时呢，很简单的说，就是如如不动和了了分明。那么所谓如如不动呢，它是偏向止或者是定的这个部分。那么了了分明呢，就是属于观或者是慧的这个部分。那么平时我们在用功修行的时候呢，止和观一般上我们是分开来修，或者是先止后观，或者先观后止的一种方式。但是运作的很好呢，我们都是会止观双运。那么在禅宗里面呢，它把这个层次呢更加的融合，就把定和慧融成一体。也就是说，我们的定慧的修行或者止观的修行呢，它要同时运作，甚至一体的运作。那么也说成是两个功能其实是一体的，但是在平时我们运用的时候呢，都会把它分开。那么现在我们借用禅宗的这样的一个观念来作为我们日常生活中的一种修禅的这个方法。也就是说，在日常生活中，我们呢对很多事情都要提起一种觉照的作用。这个觉照呢，一方面是对外外境外在的因缘，那么更重要的是对内，对我们内心的一种反观，一种回照。那么这样子的一种反观回照呢，我们如果能够时时保持一种清明的这种觉照的作用，我们就会对内和外的功能内和外的这个因缘都清楚的照见。那么这种呢，某种程度上就是类似我们所谓的知己和知彼。那么在这样的一个运作里面呢，更重要的另外一个作用，或者是同样重要的一个作用呢，就是在我们了了分明的去觉照这些因缘的时候呢，我们的心可以保持在一种安定不动的这个状态。所以安定不动呢，就是不管这个外在的因缘怎么样运作，我们去面对它的时候呢，我们的情绪都不会波动。那么另外一种情况呢，就是当我们内心有很多烦恼出现的时候呢，我们觉察到了以后，我们的心也能够保持在一种安定的状态。那么这个安定的作用呢，在用功的方法里面呢，一个是用观呼吸的方法，就是我们时刻的觉照我们的呼吸，发现我们的呼吸它有点粗了，或者是比较喘的现象出现的时候，我们就知道我们的情绪在波动，我们的身体呢绷紧了，那我们就调我们的呼吸。那么在调呼吸的时候呢，我们就放松自己。在这个放松自己的过程里面，我们慢慢的就可以把这个情绪呢平复下来。那么另外一个方法呢，在佛法里面的运作呢，就是我们念佛，或者是我们念诵经典里面的某一些很好的句子。那么用这样的一个持念的方法呢，保持我们的正念。因为保持我们的正念，所以呢，在正念保持的时候呢，我们就比较容易
安定自己的心。那么如果我们有情绪波动的时候，因为我们回到这个方法，我们就能够把自己的情绪呢安定下来。那么面对任何一个外境，包括现在我们面对的这个疫情在运作的时候呢，我们就要有一种内在的自我反思，那么对身体健康的一种了解，这些呢都是属于慧的部分啊。那知己，然后在知彼，就是知道外在的这个环境。那么这个疫情其实是不断的在变化的过程中，让我们把握一些因缘。那么更重要的，当然我们知道都是因缘生因缘灭，无常的一种现象。所以这样的一种观察了以后呢，我们让我们的心安定下来，然后我们也可以用佛法的一种修行的一些方法，比如说念佛啊，或者是念诵经典啊，或者是观呼吸的方法，来保持我们内心的一种安定的作用。那么在这样的一个情况之下呢，我们就尽量的让自己的心保持在莫合照同时运作的状态。那么现在这样的一个因缘呢，实际上可以说给我们在被动的因缘里面呢安定下来。那么在这个安定的时候呢，我们有更多的时间，我们可以好好的休息，应用所谓修习力精进的一种方式，然后在这个过程中我们做很多我们可以做的事情。那么当然包括修行的方法，比如说我们多一点时间念经啊，多一点时间读经，多一点时间念佛拜佛，那也多一点时间打坐。那么这样的一个过程里面呢，其实让我们从这种比较被动的因缘，让我们修习的过程中，我们发挥这个修习力精进的一个作用。那么在这样的一个运作里面呢，我们尽量的保持我们内心一种莫照同时的这个状态。那么也就是说，在日常生活中，我们还是可以把禅的这个力量、禅的这个修行，然后发挥出来。那么如果我们都能够做到这一点的话呢，我们就会发现到说，我们就能够很安定，然后很清楚的就是在如如不动、了了分明的状态中去过着我们正常的生活。那么以平常心来观察这一切，那这个是对我们来说应该是有用的。那么希望大家可以去练习，然后希望大家更好的去把握这个因缘。谢谢大家。